常有人跟我说，李医师，我先生打呼噜的声音特别大，震得窗户都嗡嗡响，可他还说自己睡得特别香。还有人笑着念叨，我儿子一躺下就开始打呼，小脸憋得通红，可第二天精神头好得很，是不是说明身体壮实呀？每次听到这些话，我都忍不住摇头。大家真是被打呼噜等于睡得香，这个说法骗得太深了。你们真以为打呼噜是睡得沉、睡得香的表现？错，大错特错。在中医看来，打呼噜从来不是什么好事，更和身体壮沾不上边。恰恰相反，它是一个明确的疾病信号，是身体在悄悄向你求救，告诉你气机已经堵塞了，脏腑功能紊乱了，阴阳也失去平衡了。不妨想想，真正健康的人睡觉时是什么模样？《黄帝内经》早就说得明明白白，阳入于阴则寐，阳出于阴则寤。到了夜晚，阳气会缓缓潜藏到阴血之中，人也就自然进入睡眠状态。这时候的呼吸应该是深长、均匀且无声的，就像春夜的细雨，默默滋润着万物，这才是真正的睡得香。可再看看那些打呼噜的人，喉咙里呼噜呼噜的声音，像极了老旧的风箱在拉动，有时还会突然没了声响，脸憋得通红，脖子也绷得紧紧的，几秒后又猛地一声喘过气来，这哪里是安稳睡觉，分明是在生死边缘挣扎你以为他睡得深沉，其实他的大脑一刻都没有真正休息过。每一次气流受阻，每一次身体缺氧，都会让身体紧急启动求生机制，心跳加快，血压升高，肌肉紧绷。一整夜下来，看似躺了8个小时，实则像走了1夜的钢丝，身体早已疲惫不堪。要是第二天他看着精神不错，那也只是肾经在强行支撑的假象。年轻人或许还能扛上几年，可一旦过了40岁，问题就会接连找上门，高血压、心悸、记忆力断崖式下降，脾气变得暴躁，性功能减退，这些毛病哪一个不是打呼噜早早埋下的祸根？可惜的是，现代人被打呼噜等于睡得香的假象迷惑太久了。电视里演打呼噜总带着喜剧效果，家里有人打呼噜还被当成有福气的表现，甚至有人互相调侃，你打呼越响，说明心越宽，人越胖，活得越自在。可这根本是对健康最大的误解。就像一条畅通的河流，水流平稳时无声无息，可一旦河道淤塞，水流变得湍急，就会发出轰隆隆的声响。人的气道也是如此，正常呼吸时如同清泉流淌，安静又顺畅。而打呼噜正是因为气道里堵的东西可能是痰，可能是湿邪，可能是淤血，也可能是肌肉松弛无力塌陷了，气流强行冲过狭窄的气道，才会震动发出呼噜声。这声音不是安眠曲，而是身体发出的警报声。更让人担心的是，很多人不仅不警惕，还在主动制造打呼条件。晚上喝酒说能助眠，却不知酒精会让咽喉肌肉彻底松弛，让堵塞变得更严重。睡前吃宵夜说饿得睡不着，结果胃气上逆，痰湿不断生成，可谓堵上加堵。还有人习惯仰面大睡，枕头又高又软，导致舌根后坠，气道被压得只剩一条细缝。这样哪里是在养生，分明是在慢性自毁。其实咱们的祖先早就看透了打呼噜的本质。《黄帝内经·灵枢》中有言，肺气急则喘喝，这里的喘喝说的就是呼吸急促，喉中作响的样子。这不正是古代对打呼噜的描述吗？古人把这种声音归为病态呼吸，和哮喘并列，认为是肺气失宣、气道不利的症状，从来没有把它当成睡得香的表现。也有人会说，我爷爷活到90多岁，一辈子都在打呼，身体一直很硬朗。可你要知道，你爷爷那辈人年轻时劳作辛苦，饮食清淡，心里没那么多烦心事，身体底子厚实，才能扛得住打呼噜带来的伤害。可现在的我们呢，天天坐在办公室里不怎么动，顿顿吃外卖，刷手机到凌晨才睡，压力大到辗转难眠。咱们的身体早就不是爷爷那副铁打的身板了。拿爷爷的例子来安慰自己，不过是自欺欺人罢了。
打呼噜的危害可不光是吵到别人，它伤害的是我们的五脏六腑。伤肺的时候，肺主气湿，呼吸的功能会受影响，气道长期受阻，导致肺气耗散，时间久了就会气短，容易感冒，说话声音也变得低微。伤脾的时候，脾运化水湿的能力下降，痰湿不断生成，又会反过来困住脾，形成越打呼越胖，越胖越打呼的恶性循环。伤肝的时候，肝疏通气机的功能紊乱，人就容易烦躁易怒，两胁胀痛。伤肾的时候，肾纳气的功能减弱，呼吸变得浮浅，时间长了会腰膝酸软、耳鸣、夜尿频多。伤心的时候，心推动血液运行的负担加重，高血压、心律失常这些问题也会随之而来。你看，一个小小的打呼噜却牵动着全身的健康，它不是孤立的症状，而是整个身体失衡的外在表现。我常对学生说，看一个人的健康状况，不用等他病倒，先听听他睡觉时的样子。要是每天晚上都鼾声如雷，那就是气机大乱的信号，离生病已经不远了。不过大家也不用过于担心，打呼噜虽然是病，却是可防、可调、可预的。关键在于你是否愿意正视它，是否愿意做出改变。中医治病讲究见微知著，打呼噜就是那个微，而全身的健康才是那个著。要是能在打呼噜刚出现的时候就开始调养，何必要等到出现胸痹、心痛、中风、偏枯这些严重问题时才后悔呢？所以从今天起，就请彻底抛弃打呼等于睡得香的错误观念，把它当成身体给你的第一道警示，认真对待，及时调理。要记住，真正的安眠是无声的，若是有声音，就是身体出了问题；若是声音很大，就是重病的开端。你是愿意继续装睡，还是醒来面对健康的真相？接下来咱们就一起深入《黄帝内经》，看看古人是如何从脏腑经络的角度彻底揭开打呼噜的病机之谜。很多人一听说打呼噜就只盯着喉咙看，琢磨着是不是扁桃体太大了，是不是舌头太肥了，然后就跑去做手术切除这些堵住的东西，以为这样就能一劳永逸。可我要告诉你，这是典型的舍本逐末。中医看问题从来不只关注堵在哪里，更会探究为什么会堵。打呼噜的根源不在咽喉，而在五脏气机的升降失常，咽喉只是战场，真正的指挥中心在脏腑之中。《黄帝内经·素问》开篇就说：出入肺则神机化灭，升降息则气力孤为。意思是人的生命全靠气的升降出入来维持，气能升能降能出能入，人才能够正常生存。一旦这个循环中断，生命就会陷入危险之中。打呼噜正是气的出入受阻、升降失序的典型表现。那这气从哪里来，到哪里去，又由谁来掌管呢？内经说得明明白白，肺主气，湿呼吸；肾主纳气，脾是气血生化之源；肝主疏泄，调畅气机；心主血脉，推动气行。五脏各司其职，共同维持着呼吸的顺畅。一旦其中任何一个环节出了差错，气道就会卡壳，打呼噜也就随之而来。咱们一层层来看，首先是肺，它是气之主，会首当其冲受到影响。《灵枢·脉度》中提到，肺气通于鼻，肺合则鼻能之相凑矣。肺不仅掌管呼吸，还通过鼻窍与外界相通。若是肺气虚弱，或是被痰湿困住，宣发和肃降的功能就会失常，气不能顺利下行，反而拥塞在上半身，咽喉自然就成了第一个受影响的地方。你去观察那些打呼噜的人，很多都伴有鼻塞、流清涕、容易感冒的症状，这些都是肺气不宣的表现啊。肺就像一把覆盖在五脏之上的大伞，内经中称肺为华盖，伞要是破了，下面的东西都会被淋湿。肺要是功能失常，气道也必然会堵塞。但肺的问题往往源于脾。《素问·经脉别论》中说，引入于胃，流溢精气，上输于脾，脾气散精，上归于肺。也就是说，
我们吃进去的食物要依靠脾的运化，才能转化为精微物质，再输送到肺中，肺才有气可煮。可现在的人呢，常喝冷饮，损伤脾阳，爱吃油腻食物，困住脾土，思虑过多，消耗脾气，脾的功能越来越弱，无法正常运化水湿，反而生成痰湿。内经中一针见血地指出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助痰之器。痰湿一旦生成，就会向上流动，堵在肺里，卡在咽喉间。晚上躺下时，痰湿随着体位流动，气道瞬间变窄，呼噜声也就跟着响了起来。所以很多胖子容易打呼，不是因为肉多，而是脾虚生痰，痰阻气道的缘故。再看肝，它是气机的调度源。《素问·保命全行论》中说，土得木而达，脾要正常运化，离不开肝的疏泄功能。可现代人压力大，情绪容易抑郁，肝气很容易郁结，进而横逆犯脾，脾的功能变得更弱，痰湿生成的更多。同时肝郁久了还会化火，火邪会灼炼津液，生成痰，痰与火相互纠缠，让气道堵塞得更严重。而且头颈部位是肝经、胆经循行的地方，肝气不舒会导致经络瘀滞，局部气血不通，组织就会出现水肿、僵硬的情况，进一步压迫气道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打呼噜的人会有脖子粗、下颌肥、脾气暴躁的表现，这些全是肝郁、脾虚、痰气交阻的外在信号。还有肾，它是气之根。难经四难中提到，呼出心与肺，吸入肾与肝。吸气这个动作主要依靠肾的纳气功能，肾气充足才能把吸入的氢气抓住，升纳到下焦，呼吸才会深长有力。可要是因为熬夜、防劳过度、久病等原因导致肾精亏虚，肾的纳气功能就会减弱，呼吸变得浮浅，气只能浮在上半身，无法下潜。这类人打呼时还常常伴有夜尿频多、腰膝酸软、耳鸣健忘的症状，你以为他是睡不成，其实是肾气无法收摄住呼吸啊。最后心也不能忽视，心主血脉，而血是气的载体，气要依附于血才能运行。若是心气不足，或是心血瘀阻，气的运行就会变得无力、缓慢。更关键的是，夜间本是心神内守的时候，要是心神不安，比如思虑过多、受到惊吓，长期失眠，阳气就无法顺利进入阴血之中，睡眠会变得很浅，肌肉的张力也会出现异常，气道更容易塌陷。灵枢营卫生会中说，夜半而大会，万民皆卧，命曰合阴。要是这个合阴的过程被打乱，呼吸自然会变得紊乱。你看，一个小小的打呼噜却牵动着五脏，肺湿宣降导致气壅于上，脾湿健运导致痰湿内生，肝湿疏泄导致气滞血瘀，肾湿纳气导致呼吸浮浅，心神不宁导致肌张失失。这根本不是局部的堵塞，而是全身气机网络的崩溃。所以西医只看到气道狭窄，想用呼吸机撑开气道，用手术切除堵塞物，却不明白今天切了扁桃体，明天舌根可能又会变肥大，今天带了呼吸机，明天摘下后呼噜可能还会复发，因为病根在脏腑，不在咽喉。内经早就警告过，治病必求于本，这里的本就是五脏的平衡，气机的通畅。要是只治疗表面的症状，不调理根本的脏腑问题，就像不停擦拭地上的积水，却不关掉水龙头一样，永远也无法彻底解决问题。真正的中医看到打呼噜，会关注到患者的饮食习惯是否伤了脾，情绪状态是否郁了肝，作息规律是否耗了肾，思虑程度是否扰了心，然后从整体入手，调理脏腑功能，畅通气机，化解痰瘀。这样一来，气道自然会变得通畅，呼噜声也会随之消失，这才是治病求本的方法。明白了，打呼噜是五脏失衡的外在表现后，下一步最关键的就是弄清楚你属于哪一种类型。中医治病最忌讳千人一方，同样是打呼噜，有的人吃化痰药有效，有的人吃了反而更虚，有的人补气后鼾声就消失了，
有的人却越补越堵，差别就在于症型不同。根据我数十年的临床观察，打呼噜的人90%以上可以归为3类：痰湿阻滞型、中气下陷型、淤血内阻型。下面我就一条条说清楚，你可以对照自己的情况，看看自己属于哪一种。第一种是痰湿阻滞型，这是最常见的类型，大多见于形体偏胖的人。它的核心病机是脾虚无法正常运化水湿，水湿停聚在体内生成痰浊，痰浊随着气向上逆行堵塞在咽喉部位。如果你体型偏胖，尤其是脖子粗、下巴圆、肚子大、面色发黄或暗沉，皮肤容易出油、长痘，舌头又胖又大，边缘有齿痕，舌苔白厚或黄腻，像铺了一层奶油，经常感觉头重的像裹了块湿布，胸口发闷，偶尔犯恶心，嘴里发黏，咳嗽时有痰，痰是白色的，黏糊糊的，不容易咳出来，大便粘滞在马桶上，冲好几次都冲不干净，打呼的声音沉闷，连续不断，像拉风箱，还常常张口呼吸，白天总觉得困倦，尤其是饭后更明显，那你很可能就是这种类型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脾主肌肉，脾虚的时候肌肉会变得松弛，咽喉部位缺乏足够的支撑力，痰湿在体内积聚，像胶水一样粘附在气道上。晚上躺下时，痰湿随着体位向下流动，气道瞬间变窄，气流通过时就会震动，发出呼噜声。调理这种类型，关键在于健脾、化痰、理气通络，不能一味的攻伐痰浊，否则脾会变得更虚。也不能只单纯补脾，否则痰浊会越积越多，必须化痰和健脾同时进行。经典的调理方剂是以太平惠民和寄居方中的2陈汤为基础，包含半夏、陈皮、茯苓、炙甘草这几味药。半夏能燥湿化痰、降逆和胃，直接针对痰浊的根源；陈皮能理气化痰、行脾开胃，气行起来，痰浊才能消散；茯苓能健脾渗湿，从根本上杜绝痰浊生成的源头；炙甘草则能调和各种药物，保护中焦脾胃。在临床应用时，还常会根据具体情况加入石菖蒲、远志来开窍醒神，通利咽喉，加入薏、薏仁、泽泻来增强利湿的效果，引导痰浊向下排出。要是舌苔黄腻、嘴里发苦，还会加入黄芩、竹茹来清胆和胃，化解痰热。需要记住的是，这种类型的人一定要避免吃生冷、甜腻的食物和奶制品。一碗冰奶茶的危害可能抵得上你吃10剂调理的汤药。第二种是中气下陷型，多见于久病缠身、过度劳累或是年老体衰的人。它的核心病机是脾胃气虚，伸举的力量不足，咽喉部位的肌肉变得迟缓，舌根容易向后下坠。如果你体型不一定胖，甚至可能偏瘦，但肌肉显得松软无力，面色萎黄或苍白，没有光泽，说话声音低微，总是气软懒言，稍微活动一下就会气喘，食欲不振，吃完饭后容易腹胀，大便稀软不成形，平时特别容易疲劳，白天精神状态差，注意力难以集中，打呼的声音相对较轻，但常常伴有呼吸暂停的情况，突然停下来几秒，然后一声惊醒。早上起床后不仅不解乏，反而觉得更累，舌头颜色偏淡，舌苔白，脉象弱而无力，那你大概率是这种类型。脾胃论中说，胃中清阳之气下陷，则九窍不利，咽喉属于清窍的一种，需要依靠中气的托举才能保持通畅。中气不足的时候，托举的力量不够，肌肉就会塌陷，气道自然会变窄。这种人的打呼不是因为堵塞，而是因为塌陷。调理的关键在于补中益气，升阳举陷，重点不在于疏通气道，而在于提升中气，把下陷的气提上来，肌肉才能恢复张力。经典的调理方剂是李东垣《脾胃论》中的补中益气汤，包含黄芪、党参、白术、当归、陈皮、生麻、柴胡、炙甘草。黄芪、党参、白术、炙甘草能大力补益脾肺之气，当归能养血和营，让气由依附的载体，陈皮能理气，
防止补益的药物过于滋腻，导致气机壅滞。生麻和柴胡则能身体下陷的清阳之气，就像起重机一样把气道拖起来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个方子见效相对较慢，需要有耐心坚持服用1到3个月。服药期间要避免过度劳累、熬夜和思虑过多，否则气刚补上来又会被消耗掉。第3种是淤血内阻型，多见于长期伏案工作、情绪抑郁或是有颈部外伤史的人。它的核心病机是气滞导致血瘀，经络不通畅，局部组织变得僵硬、水肿，压迫到气道。如果你面色晦暗，脸上可能有色素沉着，嘴唇颜色偏紫，颈部感觉僵硬，转动不灵活，按压时会有酸胀感，甚至能摸到结节。舌头颜色紫暗，上面可能有瘀点、瘀斑，舌下的络脉青紫怒张，打呼的声音尖锐、断断续续，像哨音或哨鸣，经常伴有固定位置的头痛、胸胁胀痛，情绪容易抑郁，也容易发怒，入睡困难，脉象色滞或旋紧，那很可能就是淤血内阻型。医林改错中提到，淤血内阻，气机不利，头颈部位是足太阳膀胱经，手少阳三焦经的循行之处，长期低头，情绪不畅，会导致气血在这里瘀滞，局部组织失去濡养，反而出现增生、硬化，进而压迫气道。调理这种类型，关键在于活血化瘀，通络开窍。化瘀不是粗暴地破除淤血，而是推陈至新，让气血重新顺畅流通。经典的调理方剂是王清任医林改错中的血府逐瘀汤加减，包含桃仁、红花、赤芍、川芎、当归、生地、柴胡、止咳、桔梗、牛膝、甘草、桃仁、红花、赤芍、川芎是活血化瘀的主力，当归、生地能养血和血，防止化瘀的药物损伤正气，柴胡止咳能疏肝理气，气行则血行，桔梗能载着药物向上运行，直达咽喉部位，牛膝则能引导血液向下流动，形成气血循环。同时还可以配合外治方法，比如每天按摩天突、连泉、风池穴，或者用刮痧板轻轻刮拭颈侧，帮助气血流通。特别需要提醒的是，临床上复合症型非常常见，比如痰湿阻滞型的人可能同时伴有气虚，表现为又胖又乏力，舌苔厚但脉象弱，这时候就需要用2陈汤配合补中益气汤加减。中气下陷型的人也可能伴有淤血，表现为身体虚弱但颈部僵硬，舌头淡紫，这就需要补气和活血同时进行。肝郁的人也常伴有痰湿，表现为情绪差、胸闷、舌苔腻，这时候就要加入柴胡、香附等疏肝的药物。如果自己无法判断症型，宁可暂时缓治，也不要随意用药，最好找有经验的中医师面诊，通过看舌象、摸脉象来准确辨证，这样才更稳妥。辨清症型之后，接下来就是实实在在的调养了。很多人以为中医调理就是开几味药，吃了就能好，其实这种想法是错的。药物只是调理的引子，真正的疗效藏在日常的生活习惯里。我常说3分治7分养，打呼噜这种和生活习惯深度绑定的问题，要是只靠吃药不改变日常起居，就像一边修堤坝一边挖河，最终很难见效。下面我就按照3大症型，分别给出方药、食疗、睡姿、运动、导引5位一体的调养方案，你可以对号入座，照着做，坚持3个月，一定会看到转机。先说说痰湿阻滞型，这类人的调养重点在化和运，也就是化解痰湿，帮助脾运化。方药方面，基础方是2陈汤加减，具体为半夏9克、陈皮6克、茯苓15克、炙甘草3克，根据情况可加入石菖、蒲6克、远志6克、开窍通烟、薏苡仁30克、泽泻10克，利湿下行。煎服方法是每天1剂，水煎后分2次服用，上午9到11点，脾经旺盛的时候和下午3到5点，膀胱经排毒的时候服用效果最好。不过具体用药一定要遵医嘱。食疗上，
适合吃白萝卜，能消痰下气；冬瓜能利水消肿，最好带皮煮；薏米能健脾渗湿，记得要炒熟后再用。山药能补脾又不助湿，还可以喝陈皮茶，能理气化痰。要避免吃冷饮、甜点、奶制品、肥肉和糯米，这些食物都会助湿生痰。推荐的食谱：早餐可以吃薏米山药粥，用薏米30克、山药20克、粳米50克一起煮。晚餐可以喝冬瓜薏米老鸭汤，用冬瓜带皮100克、薏米20克、鸭肉50克，少放油，慢炖。起居方面，睡姿要严格采用右侧卧，可以在背后塞一个枕头，防止翻身变成仰卧。枕头高度以1拳为宜，能支撑颈椎的生理曲度。睡前3小时一定要禁食禁酒，酒精会让咽喉肌肉松弛，食物会生痰，两者都会加重堵塞，是双重打击。运动上，每天可以快走30分钟，或者练习8段锦里的调理脾胃虚单举动作。这个动作能帮助脾运化，要避免久坐，每小时都要起身活动5分钟，让身体动起来。导引方面，每天早上起床后和晚上睡前可以做叩齿和绞海吞金的动作。叩齿36次能健脾胃，绞海吞金是用舌头在口腔里搅动36圈，然后咽下产生的唾液，能健脾生津，在无形中化解痰湿。再看中气下陷型，这类人的调养重点在补和提，也就是补充中气，提升下陷的阳气。方药方面，基础方是补中益气汤加减，具体为黄芪15克、党参10克、白术10克、当归6克、陈皮6克、生麻3克、柴胡3克、炙甘草3克。这里要注意，生麻和柴胡的用量要轻，重点在提气而不是散气。服用方法是每天1剂，上午空腹温服，借助白天的阳气帮助药力升提。具体用药需遵医。主食疗上，适合吃小米、南瓜、红枣、莲子、牛肉，这些食物都能补中益气。要避免吃苦寒泻下的食物，比如绿豆、苦瓜、大黄，这些会损伤中气。推荐的食谱，比如黄芪炖鸡，用黄芪10克、鸡肉100克，慢炖1小时。还有红枣小米粥，用红枣5枚、小米50克一起煮。起居方面，绝对要避免熬夜、子时23点负1点，是胆经、肝经养血的时候，熬夜最耗中气。中午可以小憩20分钟，养养心气，帮助脾运化。睡觉时可以垫高上半身15度，比如用2个枕头叠放，这样能减轻舌根后坠的情况。运动上，适合选择温和的身体类运动，比如太极拳的起势、8段锦的双手托天理三焦，这些动作能帮助提升阳气。要避免剧烈跑跳、举重等运动，这些会耗气伤阳。导引方面，每天可以练习提肛呼吸法，吸气时轻轻收缩肛门，呼气时放松，重复30次。这个方法能生提中气，还能固摄下元，对改善中气下陷很有帮助。最后是淤血内阻型，这类人的调养重点在通和活，也就是疏通经络、活化气血。方药方面，基础方是血府逐瘀汤加减，具体为桃仁9克、红花6克、赤芍10克、川芎6克、当归10克、生地12克、柴胡6克、枳壳6克、桔梗6克、牛膝10克、甘草3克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女性经期要停服，孕妇禁用。服用方法是每天1剂，下午3到5点。膀胱经主气化的时候服用，帮助淤血下行。具体用药需遵医嘱。食疗上，适合吃山楂，能活血化瘀；黑木耳能通络；玫瑰花茶能疏肝活血；洋葱能行气。要避免吃寒凉收敛的食物，比如螃蟹、乌梅，这些会加重淤血。推荐的食谱是山楂、红糖水，用山楂10克、红糖适量，煮10分钟后温服。起居方面，
要保持情绪舒畅，避免生气、抑郁。情绪不畅会加重气滞血瘀。睡前可以用温水泡脚15分钟，要是能加10克艾叶更好，能引火下行，帮助气血回归经络。运动上，每天可以散步40分钟，或者练习8段锦的左右开弓四射雕。这个动作能疏肝理气，帮助气血流通，还可以配合颈部拉伸，缓慢的左右转头，上下点头各做10次，帮助松解颈部经络。注意动作要轻柔，不要猛甩脖子。导引方面，每天可以按摩风池、天突、膻中3个穴位，每个穴位按摩2分钟，用指腹轻轻揉按，以有酸胀感为宜，能通利咽喉、宽胸理气，帮助气血流通。除了针对不同症型的调养方案，还有一些通用的调养铁律，无论属于哪种症型都要遵守。第一是戒酒，酒精会让咽喉肌肉松弛50%以上，只要喝1次，打呼就会立刻加重。第二是减重，体重每下降5%，打呼的频率就能下降30%。不要觉得胖点没关系，体重减轻对改善打呼非常重要。第三是发声练习，每天对着镜子发音10分钟，能锻炼咽喉肌肉的张力，让肌肉不那么松弛。第四是保持卧室通风，每天开窗换气，保持空气湿润清洁，避免过敏源刺激气道，减少气道不适。要记住，调养不是冲刺跑，而是慢跑。前2周可能感觉不到明显变化，1个月后会渐渐觉得呼吸变顺畅，2个月后鼾声会减轻，3个月后就能拥有夜夜安眠的好睡眠。关键在于坚持，在于知行合一。知道了方法，就要落实到行动上。要是只看不动，再好的方案也没用。其实打呼噜的调理，不只是解决一个声音问题，更是对全身健康的一次梳理。当你开始调整饮食，改善作息，坚持运动时，不仅呼噜声会消失，气色会变好，精神头会更足，身体的各项机能也会慢慢恢复平衡。这就是中医整体调理的智慧，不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而是从根本上改善身体状态，让健康由内而外散发出来。希望大家都能重视打呼噜这个小信号，早日摆脱它的困扰，拥有安稳无声的好睡眠，也拥有更健康的身体，